这是我选的小鸭子，这是其中的一只，好可爱啊！摸一摸，哎呀，跑了。小鸭子好可爱，在草地上面，要吃草吗？小家伙，真是小可爱啊，这个瞳孔全是黑的，显得眼睛好大，拿在手里面就跟毛绒玩具一样的，特别萌啊，摸一摸，小家伙挺乖的。乖啊，是小鸭子。哎，这小可爱，在我手里都不动了。这小嘴巴，小脑袋，好萌啊！下去玩吧。啊，这是另外一只小鸭子，这两个小鸭子在一起了。我感觉另外一只小鸭子好像小鸟啊，这个毛发的话是黄黑的，黄黑相间的。两只小鸭子在草地上面吃草了。小鸭子真的是要买两只啊，一只它就会不停的叫，两只就安稳很多了，因为有伴了。卖小鸭子的老大爷也和我说，买两只更容易养，果然不错啊，这两个小可爱。我准备两只都买黄一点的，但是我看到这个黄黑相间的这个小鸭子好像小鸟一样的，然后我就觉得买两只不一样的会更好一点，给两个小可爱吃东西，来过来。小鸭子吃东西的时候好好玩啊，这个小脑袋，这个小脑袋真的好好玩，好可爱。你一口，我一口，哎呀，两个一起啊！小鸭子一次性不要喂太多，喂太多的话，对他们的这个肠胃是不太好的。小家伙，真的这个黄黑的，真的像小鸟一样的。开始吃草了，两个都形影不离呀，两只小鸭子。